木槿花冬天能否在室外过冬，取决于当地的气候。在北方温度较低的地区，木槿花冬季是不能在室外过冬的，但是在南方比较温暖的地区，是可以在室外的环境中过冬的。木槿花的耐寒性比较差，环境温度在低于5摄氏度的时候，就会导致植株受到冻伤，温度低于0摄氏度的时候，就会把木槿花冻死。对于绿植爱好者来说，木槿花是一种非常受欢迎的植物。然而，许多人可能会问，木槿花能否在室外过冬呢？答案取决于您所在地区的气候。在北方温度较低的地区，木槿花冬季是不能在室外过冬的。然而，在南方比较温暖的地区，木槿花是可以在室外环境中过冬的。木槿花的耐寒性比较差，当环境温度低于5摄氏度时，植株就会受到冻伤，当温度低于0摄氏度时，木槿花就会被冻死。因此，在养护木槿花时，进入冬季最好把植株移到室内温暖的环境中，避免植株被冻伤。总之，如果您想让您的木槿花安全度过寒冷的冬天，最好将其移至室内温暖通风处，这样您就能确保您心爱的木槿花能够茁壮成长。